背后的故事，我是杨世光。好，我们今天要特别关注啊，因为在最新的一个非洲选举当中啊，很令大家意外的是，非洲出现史上第一个华裔的总统，这个总统是来自于加蓬啊，这个非西非的这个加蓬啊，这个出现了一个华裔总统，而这个总统可爱啊，他说我是温州人，因为他爸爸是温州人啊，所以到底这个为什么非洲会选出一个中国人的总统呢？那观众可以从画面看到，可能黑人基因比较强，因为妈妈是黑人，爸爸是中国人，所以长得有点中国人的味道，只是晒得比较黑的感觉啊。那到底他是谁？而在过去，在欧这个非洲殖民地当中啊，加蓬的地位，而这一次由华人终结了家族的政治，选上总统，我们要做一个解读啊。好，另外啊，这个全世界中国人实在太多了，包括日本，在安倍之后，目前最看好的这个下一届首相可能是民进党的联访。那这个联访他到底是出身背景如何？说他是华人啊，严格来讲，他应该是台湾人，而联访为什么非常有机会成为下一届的日本首相？我们今天要做一个专题来做观察。好，另外我们看到做一个突发消息，就是中国的大使馆本世纪第一次遭到恐怖攻击，那位置在于中亚的吉尔吉斯啊。那吉尔吉斯发生了针对中国大使馆的一个恐怖攻击，到底会不会对于“一带一路”产生什么样影响？我们今天特别请到三位来宾。好，第一位请教是台大哲学系的教授苑举正苑老师。好，第二位请为资深财经记者丁万明。好，第三位请我们布洛克达人坦克爷。好，我们先做休息一下，回来就要观察第一个，为什么金钱豹带你了解金钱背后的故事。